翠芬姐，我刚刚就是立刻破题了。这个肢端肥大症，其实我们连平常在报道上都很少看到，很少，它占的比重非常非常的少。因为它不算是罕病，很多人就很少听到，会以为说，对啊，算不算是罕病？它是不是罕病啊？没有，因为罕病有一个特殊的定义，罕病的盛行率，疾病盛行率是1/1000。可是这个肢端肥大症的话，它是100万人里面有60个人，听起来好像应该符合嘛，可是没有，它有个排除条例，就是罕病是要，如果你是肿瘤引起的，它就不能够列入罕病。所以这个肢端肥大症它真的发生的人数很少。我们100万人里面的平均发生率是60人，所以我们每年台湾会有100例的新增的个案。那如果以男女的比例来讲，差不多是1:1。可是女生会稍微多一点点，男生大概是43，女生大概是57。所以你会看到有一些因为它是一个脑下垂体长肿瘤造成的这个异常的疾病，所以它会造成我们的生长激素异常的分泌，然后就会长得在青春期如果发生的话，就会长成巨人，所以有一个名称也叫做巨人症。如果是在年长才长的话，就会变成很多奇怪的，就像电影里面的那个卡通史瑞克。长得很粗壮的那一种样子。原来史瑞克是得肢端肥大症，终于真相大白。那我也要请教一下，就是我们刚刚我就说我连报道上面都很少听到这个疾病，所以一般人的确很容易误解它是罕病。那有哪些名人是因为这样疾病所苦的吗？如果已经过世的名人像是那个在民国初年有一个很有名的女画家叫潘玉良，我们可以看画面，她其实是一个很有名的画家。她年轻的时候很清秀，可是她到年纪大的时候已经变成一个马脸。很长的脸，然后其实有一些电影像巩俐啊，就演过她因为她的生平非常的特别，可是她并不是一个古典美人，因为她的朋友怎么形容她呢？形容她是狮子鼻，然后厚嘴唇，然后声音很粗哑，所以其实这3个特征，其实就是肢端肥大症最典型的特征。你刚刚这样一讲，我想到。拍谁那个阿勾，就我想到周游制作人，对，很多人都误会以为那个周游阿勾他是不是整形失败？其实不是吗？因为我那时候听到的八卦是，可能年轻的时候有细胶，什么打什么针，细胶美容，其然后年纪大会他可能有做一些美容，或许，可是他真正的问题是，他是肢端肥大症的病人。它是脑下垂体造成的肿，大家都误解。对，所以它才会长得，你看它嘴唇特别的厚，对。然后它那时候有一阵子，它整个脸型都变得很奇怪这样子。而且你讲他声音的确也越来越低沉，可能大家还以为那是烟嗓之类的。对。那另外再举一个例子，大家可能很熟悉的是一个摔跤巨人马场，日本的摔跤选手。如果你有看那个摔跤节目的话，他是一个超级大巨人就是那个他的身高有接近210公分，2米2米多，天哪！然后体重141公斤，所以他就是一个摔跤大巨人。为什么？我想说他应该就是在青春期，他就已经有这种脑下垂体长肿瘤，所以让他一直长高，分泌失调，变成一个真正的巨人。可是像这样的巨人，其实因为脑下垂体分泌异常，容易造成他的寿命比较短，所以他60岁就过世。是，那我们就要请教一下专业的年医生了，就是他有哪些像刚刚这些人，就包括我对阿勾的误解，我们都会无法去注意到说，自己年纪大本来就是脸会松垮呀，或者是什么就是发福变胖，到底有哪些特征是我们必须要有警讯的？对。一般来说呢，我们肢端肥大症的患者我们如果首先会注意看他的脸型，对，通常第一个就是说，我们的那个额头会变得比较高，或者有点像拉长的感觉，那另外呢，就是颧骨也说有点会变得比较明显。那除此之外呢，我们会看鼻子啦，就是一般讲俗称那个莲雾鼻，就是他的鼻肉是变得比较肥厚。那另外除此之外的那个嘴唇啊，甚至在一些患者比较严重的患者看到像香肠一样，香肠嘴所以那这个脸型的部分就很重要了那除此之外呢，这个因为
肢端肥大嘛，它的病患的手掌和脚掌都特别的大，而且很厚。怎么去判断什么叫特别大、特别厚？通常呢，我们会看一下说，尤其我们看它的指尖哈，它那个肉都有点像一个小球了哈，可以看到说，那就知道说它的那个，而且有时候跟病人握手哈，会有点像跟那个厚切牛排一样，对，那个厚度哈是很厚实的，对，那而且。有时候问病人说，年轻的时候他并不是这个样子啦。但是这跟就是中年或老年发福呢，这真的好难判断哦。因为很多人本来就是年纪大的话，那个内分泌或者是循环越来越不好，对，就会发福啊。所以怎么知道自己是不是变胖了？有很多病人也是因为这样子哦，所以才延误就医的。因为他都觉得说，就是中年以后就是变胖所造成的。对，那实际上。他其实是有患了内分泌的疾病而不自知这样子。所以其实我觉得这真的是要有警觉哦，因为大家很容易，甚至我会觉得有些人年纪大了，就是肚子也凸出来，那难道也算吗？所以这的确这个界定是有一点点困难的。而且我这样刚刚听起来，就是可能比较明显的是表现在脸部，比如说你原本年轻，虽然很多人会觉得。就是厚唇是一种性感的象征，比如说 Angelina Jolie 啊，很多人想要整形成她那个样子，但是实际上如果你今天根本没有去动什么，然后你就突然嘴巴越来越厚，你就要自己小心。但除了脸部的变化之外，还有其他地方也会变化嘛？跟就是明显的肢端等等。对，有，其实像说这一类的病人哈，我们会请他就是嘴巴打开来看一下，刚刚提到嘴唇的部分嘛，对，那其实有时候病人的舌头也是变大的，那这个对舌头会变得会变大舌头，容易咬到，有时候甚至会咬到舌头啊，或者说他觉得这舌头的变大哈，会影响到呼吸啊，对，这个都是一个特征。那另外呢，除了这个舌头以外哈。他的病人的牙齿，他那个因为他的这个下颌骨就是变得厚道了就是看起来下巴会比较突出，对，那所以那个齿缝的这个间隙会变大，对，齿缝的间隙会变大，是，这个应该就是蛮明显的特征，对，因为一般你说中年发福并不会导致，对啊，你不会导致牙齿都歪掉了，对，所以看到像说，尤其是齿缝变大这个情形那其实就要赶快去看个医生看看是不是真的罹患了肢端肥大症这样子。那陈医生，我想问一下，就是他会不会很容易被判别成其他的疾病？你有没有遇过患者是其实他就是肢端肥大症，但是他却来找你，以为自己肥胖或者是别的问题？当然会有，因为最大的一个问题是很多的病人会自己把这些症状合理化。他会合理化很多这个相关的一些症状，比如说我之前有一个病人，他的妈妈就是本来是来看病，是妈妈来看病，但女儿陪着来。那女儿不是来看病的，女儿觉得她自己没什么事。然后就聊，那妈妈就说她女儿很厉害，她女儿是弹钢琴的。那钢琴的手就是会最好的是手很大。对，大到可以那个音符就可以直接直接可以弹得到的那一种。他就说他女儿就是有那种特色，就是她的手特别大，可以弹到那个音符这么到。我觉得奇怪，这女生的手会大到那种程度，这音符这样子就可以弹得到，就觉得有一点怪。然后就这样，那个其他女生就伸手出来给我看，那我才觉得说，这样子的手有一点怪耶，不大像是一般女生会有的手，而且她的身高的比例这样来讲的话，这个手有一点点怪怪的。那我就想说，那你要不要来检查看看？所以检查出来才知道她是肢端肥大症。所以有很多人他是合理化一些很多的一些相关的症状，甚至有些人啊，他就是会，我知道很多网络在谣传这个东西，就是说
看男生的手跟脚如果很大的话，他的生殖器也应该跟着比较大一点对对，用这个去判断这个部分到底有没有这个根据？医生在这里问一下，跟内分泌也有息息相关的一个情况，但并不是有这个端。那肢端肥大症，它的四肢的确会比较大一点，那并不代表它那个地方一定特别比较大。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有这样相关的一些误解的一个情形。但是当然跟大家做一个最基本的一个逻辑的一个讲，它就是一个脑部的内分泌的生长因子，就是我们的生长荷尔蒙非常非常的高。生长荷尔蒙它会导致非常多的一些身体的反应。其中之一，它就会导致我们骨头会生长。所以我的骨头这个部分在生长板还没有合之前，它就会长高。所以小朋友这时候生长荷尔蒙高的时候，就是几米短几寸，它就会长高。但是如果还没有分之前，我分泌很多，它有可能长得非常的高，我们叫做巨人症。好，可是当它生长板已经合起来了，它不能再往上拉高了，它只好长胖。就长横的，直的变横的了。那这个横的动作叫做肢端肥大症。所以很多的骨头已经没有生长板的地方就开始变宽，开始往横的方向发展。但是是因为荷尔蒙的刺激，但是呢，荷尔蒙不是只有刺激在骨头，它会刺激在所有的内脏跟外表的器官。肌肉、皮肤、心脏，所有你想到的器官都会有，所以它会有合并其他的一些症状，包含了血糖的问题、血压的问题、心脏的问题，甚至我有一个20几岁的男生，他是什么问题？痘痘。青春痘，他是青春痘，而且二十几岁长青春痘20几岁，他是军人啊，他长痘痘，他觉得很合理，所以痘痘一定是看哪一个科？一定皮肤科，对，那皮肤科标准就给什么东西？痘痘药啊，痘痘药膏，要不然就是 A 酸。对，然后他来加一颗，就是因为 A 酸必须要测过肝功能正常之后才能继续吃 A 酸，所以他就要定期时间回来测肝功能，才那个皮肤科医师才会一直给他开 A 酸。他 A 酸吃多久？你知道吗？吃了5年。没有改善，就皮肤还是一样，而且很糟糕。然后我想说，5年的痘痘一直吃 A 酸，而且剂量越吃越高，肝功能已经慢慢在上升了，总得要找出为什么你会这样子吧？对，结果帮他一测出来，的确就是内分泌的生长荷尔蒙过高，导致他这个皮肤变厚、油脂，然后这样子相关的一个问题，导致他痘痘的一个问题。但是他看了皮肤科，他并没有想到前面的这一端，对他等于只有治标，没有去治本就对了。那另外一个还有一个比较可怕的一件事情是，曾经有一位爷爷他来的时候，他大概60几岁，他是因为他的心脏科医师那一天没看门诊，所以挂号处就说，那你只要拿药，加一颗也可以给你拿药。所以他就来加一颗，就直接来拿药。可是我看他的药剂量跟这一个人根本没办法符合，这药剂量对这一个人来讲真的是太高了。所以我就跟他讲说，那你要不要检查看看？可是他觉得说，我都吃这么多年了，我不想要检查。后来还是说服了他说一定要去做检查。那这个检查做完之后才发现，他的高血压会吃这么高的一个剂量还控制不好，是因为并不是心血管导致的血压高，它是因为内分泌导致的。那这个内分泌所谓的生长荷尔蒙，已经导致了它的原本有的大肠的息肉变成癌病变，大肠直肠癌。那这个大肠直肠癌也转移了。所以它变成是癌末的一个状况，他还在吃高血压药，去想办法控制他的血压。可是从头到尾，他的血压并不是心血管问题，但他一直在看心脏科医师，但他的问题就是这个内分泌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部分所谓的肢端肥大症的话，是同样的一个逻辑，只是它会应用在骨头上面，或者是结构上面，就是不长长，只长宽。
那往往就是因为很多人在这个情况下搞不清楚，或者不知道这些会产生的一些后遗症或相关的并发症的时候，真的就医错误，或自己合理化自己的一个状况之后，导致这个整个诊断其实是比较低的，所以被人家误认为是一个罕见或者是不常见的疾病，其实并不是。对，其实并不是，因为我这样听起来，我觉得肢端粉大症影响的是从头到脚，从里到外，耶，这蛮恐怖的，而且的确一般人绝对会误判，是绝对，因为你一定是从你治标开始去，比如说哪里出问题，一定就是先去医治那边嘛，你不会想到说啊，原来我的始作俑者是我的内分泌，哎，那对啊，翠芬姐，那就是像这样子这么难发现病因，到这个已经发现之后，会不会延误就医啊？有。现在好像平均大家统计起来，大概至少延误7、8年。可是我碰过延误20年的，有些人可能一辈子都没有发现，也有。对，因为我觉得如果能碰到陈医师这样的人哦，真的是很幸运。可是多数的病人都是跑了很多的冤枉路，哎。那我碰到那个延误20年的，他是那个关节炎去就医才发现，可是他后来他回想，他大概20、30岁的时候就开始有问题了。他那时候因为肢端肥大症，它会造成皮肤变出油嘛，所以他爱漂亮的女生先去看皮肤科，一定是正常的嘛。对对。可是他看了好像有稍微有改善，可是其他的问题一直出来，开始关节痛，然后他就跑去过敏免疫风湿科，也看过骨科，然后都看，然后检查吃的药都好像多少有一点点改善，可是真正的问题呢，就是他一直在变形。他整个人一直在变形，然后后来他发现他的牙齿，他也跑去牙齿也有点松动，松松的，他也跑去看牙科，所以光是这样子跑，他就跑了很多个科别。那我发现多数的病人都是这样，台湾因为真的没有概念嘛，对啊。然后有一个人还更特别，他是在那个参加同学的婚礼。然后同学发现，哎，这个同学怎么很多年不见了？他怎么长得不一样？怎么换了一个人？他已经长得完全变成另外一个人了。然后刚好那个同学的在座的那个同桌有一个也是医生，他就有一点概念，说，哎，你这个同学当年哦，你要不要调出你以前的照片？他就把以前的照片拿对照看看，发现真的差很多，嘴唇变厚了，鼻子变大了，然后整个五官哦，整个脸轮廓是大的。所以他就说，你要不要去看一下门诊？所以他去检查之后，才确诊说他是肢端肥大症，也是那种脑下垂体长了肿瘤。所以我觉得其实每一科医生哦，也应该有一个概念，而且这个是需要一个跨科的团队来一起做的。然后要有大家多一点有一点那个病识感。然后如果发现病人有这样的问题，一直处理不好的时候，或许应该 pass 给内分泌科、新陈代谢科，然后加医科。或是像那个肿瘤的话是神经外科，他要做一些手术把它处理掉。所以如果有跨科整合来处理的话，我觉得病人就不会跑那么多冤枉路，很辛苦的。哦，所以其实刚刚翠芬姐讲到的，你是要以看内分泌科为主，内分泌科，对，这是算对，它算是一种内分泌的疾病。